你见过这样的蹦床吗？三猛男又给大伙整活了。今天的节目是飞机、冰箱等各种物品挑战世界上最强的蹦床。是的，高度是45米的斜塔，看看会发生什么呢？首先是第一场，可以看到现场小哥们准备了很多道具，有沙发、洗衣机、冰箱以及自动售货机。第一个上场的是沙发。It's away! 发生了什么？竟然丢歪了，砸到了边缘钢架。小哥还躺了一下，表示很舒服。接着是双人沙发，小恐龙雷克斯又上班了。Alright. Could go at any moment. Oh, it's gone! Down! Oh! 这次很准，沙发被弹飞了。不过沙发好像并没有任何损坏。下一个是洗衣机。Two, one. Washing's out, washing's out, washing's out, washing's out. 我去，洗衣机被弹起10多米之高，蹦床似乎纹丝不动，而洗衣机已经伤痕累累。再下一个是双门冰箱，小哥们把一堆过期饮料都塞进了里面。Three, two, one. Yeah. It's out, it's out, it's out. 双门冰箱落在蹦床上面，直接就被蹦床弹出10多米高，然后重重的摔在地上。再看慢放过程，可以看到尽管冰箱重重的砸到蹦床上，但还是不敌这144根弹簧，随之被弹飞。接着就是重量级自动售货机上场了，希望小哥能击中。 One. Oh, baby. Big. Oh, yeah. 看小哥的表情似乎很满意。这次貌似比之前更高，通过慢放可以看到，售货机落到蹦床上，直接扎破了蹦床，而且下落的力量很大，直接砸到了地面。不过最后还是被蹦床弹飞到15米之高，然后重重的摔在地上，直接解体稀碎。接着来到第二场，这场的道具都是球类的，从小到大依次排序，最终挑战就是这个大铁球。先看第一个石球 Away. Big. Bouncing. 可以看到这个小石球没有对蹦床造成破坏，小恐龙也还健在。第二个石球 Oh, it's been big pushed out. Big push out. 似乎不太准，还把一个弹簧给砸断了。第三个石球 Two, one. Yes. We're away, we're away. Big. Middled. Oh, yeah. 这次石球被弹到非常高，蹦床还是没有任何损坏。继续第四个，这个石球有40公斤。One. Bang. Yes, yes. Oh, heck. Yep. Yes, yes. 这次石球直接被弹到20米高，蹦床还是挺住了石球的撞击。接下来就是4个瑜伽球上场，这4个瑜伽球总共有100公斤。 Here we go in 3, 2, 1. Oh, they're out. 可以看到瑜伽水球落在蹦床上，动静非常大，蹦床都被砸得剧烈晃动，而水球全部都破了。再看蹦床连接处已经被水球的冲击力砸断了。下一个是70公斤的石球， He's out. He's freaking out. 这蹦床依然毫发无损，石球也没有撞击到地面。终于轮到巨大铁球上场了，蹦床会不会被砸坏呢？让我们拭目以待。 可以看到铁球也没有挑战成功，一样也是被蹦床弹飞，然后砸到边缘的钢架，自己还变形了。该说不说，蹦床有点强啊。接着让我们继续第3场测试，这场的道具是3个轮胎，还有高尔夫球车，中间貌似穿插了一个小可爱，还有摩托艇。而这场的最终挑战就是一架飞机。是的，没错，确实是一架飞机。让我们开始挑战。首先用冰块试试水。 Go. Oh, it's away. It's away. 蹦床稳稳地接住了冰块，然后冰块直接被弹出10多米高，不过冰块没有破碎。下一个是1号轮胎， It's down. Oh, It's yeah. down. Oh, it's floating. 位置有点偏，而高度只有几米高。继续2号轮胎， One. 这次位置砸得很中心，高度也比上一次高。蹦床直接把轮胎弹出了场外，并且毫发无损。再下一个是3号大轮胎， Three, two, one. Trevor. It's middling. Middling. Oh, heck. 这次非常中心，不过轮胎还是没有撞到地面，也是被弹飞。下一个就是小可爱，看
看看能飞多高呢？小可爱被弹出10米高，和小恐龙一起摔到地面，也是解体的结果。下一个是高尔夫球车，你们猜它能冲破蹦床吗？3, 2, 1. Hello! Oh yes! 可以看到小车落在蹦床上，顶部就已经变形，位置不是特别中心，不过还是被蹦床弹飞，然后重重落在地面，结局就是4分5裂。下一个就是本期的最终挑战了，飞机 vs 蹦床。飞机被慢慢吊起，终于到达最高处，你们猜蹦床会被摧毁吗？我去，这蹦床！3猛男也全部惊叹地发出吼叫。可以看到蹦床挺住了飞机的撞击，而飞机也损坏得很严重。所以本期挑战蹦床完胜。你觉得什么可以战胜这台最强蹦床呢？好了，本期的奇葩挑战到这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记得点赞、关注、留言。如果你有任何想法或者建议，也可以留言，我会看每一条评论。我们下期见，拜拜。